我就知道我不是你满意的，所以才这样欺负我。若是在这屋里的不是我，是你那个青梅竹马的齐玉姐姐，你会怎样？你还会像那样跟我说话吗？香儿，是我不好，我不该这样跟你高叔说话。可是你该记得，我跟你说过我小时候的事儿。不就是你们整天在一起的事儿吗？我说的不是那件事，我说的是有人抢了咱们家太子爷爷的皇位，实际上那就等于是剥夺了咱们阿玛的皇位继承权。我当然记得，就是因为这个，你才流落街头，才跟那个齐玉姐姐在一起厮混了好几年。你应该知道，阿玛如今正在筹划的事情跟这皇位有关系，所以不得不慎重。可我也没把你们过去的事儿太放在心上啊。自从我跟了你，我就没去问过他什么。我要跟你说的这件事儿，比我跟齐越过去的事儿那是重要的多。是不是我耽误了你们？若不是我，说不定齐玉姐姐已经还俗了。这屋里头住着的，可就不是我，都是她了。我的姑奶奶，我跟你说的是这个，你倒跟我说的是那个。这个那个，还不都是一回事吗？好，好，好，都是一回事，行了吧？你说什么？不是你说这是一回事吗？只许我说，不许你说。好，好，好，只许你说，不许我说。哎，那你说，我该说什么？这两件事嘛，谁当皇帝的那一件，爱谁谁，我可管不着。可这屋里的女主人，我要你说，不准再有第二个。自从有了你，我已不做第二人相。你胡说，我不信。你连想都不想。这有的时候偶尔吧，也想一想。你想什么？不是，我就是想啊，齐豫这些年是如何过来的。其实我知道，人这一辈子最放不下一个情字。你想的这个，若是有了机会，我帮你问问他。哎呦，哎，恩师啊，对不住啊，真是对不住啊！敬堂大人，一到家就来讨扰，还请见谅。哎，可查封顺公府的事情。哦，恩师，您先请坐。啊，您先坐。好。恩师啊，容学生给您慢慢道来。哎，其实别的都好说，追缴李家罪产，日久无功，皇上等不及了。而且皇上的查封圣谕，已然是皇恩浩荡。就算不走查封这一步，一下子就来个查抄，也是臣下罪有应得。哎呀，恩师啊，恩师能这么想，皇上的一番苦心可就有了着落。皇上的苦心？是这样的，学生承旨之时，除了那道查封顺府的明发上谕，
皇上还有一道口谕。口谕？哦，就是讲给恩师的。啊！微臣领旨。皇上是这么说的：赵氏妃，你若是见到赵府，你就告诉他，查封顺府，朕乃一秉大功，还望他能体察朕的一番苦心。没了？没了。哦，臣领旨谢恩。哎呀，苦心。可皇上的苦心究竟是什么？惊堂大人可有体会啊？哎呦，恩师啊，这皇上圣谕微言大义，学生还真是略显愚钝。4个字，大功，皇上做了，查封了顺公府。苦心，皇上未明其意，可皇上认定微臣能够体察。哦，是啊，恩师，学生也是想来想去，也就想到了这些。啊，那成教了。啊，告辞。恩师走好。好。这位赵大人，还真得是走好才好。有贤德妃在后宫撑持着，皇上再来一次一秉大功，也并不是那么容易。那贤德妃究竟是个常数，还是有可能成为一个变数呢？你说呢？贝勒爷、少奶奶，侧福晋求见。让他进来吧。是。给小爷少奶奶请安。姐姐免礼，快请坐。谢少奶奶。小爷，我有话要说。那就说吧。请小爷一步。你看你，霞儿又不是外人。贝勒爷，既然梅轩姐姐有私房话要跟你说，你还是过去吧。那我过去一下。我这里是阎王殿吗？不是吗？你看你急什么？我总要做个样子嘛。可你在我这里什么样子也没做过。你这里吗？你住口！我知道你要说什么，我实际不是你的侧福晋，我不过只是个说法而已。可这个说法别人知道吗？你的嫡福晋知道吗？他们是怎样看待你我的关系的？你知道吗？你在乎吗？看起来你是很在乎啊。我是在乎，我在你眼里还不如府上的奴才和丫鬟。就算我只是个说法，阿玛跟前、嫡福晋那里，你总该给我留个面子吧。可你倒好，我这里你来也不来。自从嫡福晋娶进门，我这里你一次也没来过。他知道我只是个说法吗？他会怎么看我？好好好，是我疏忽了，是我不对。你看，我以后常来就是。来了又怎样？你不过就是说事，对我总是冷冷的，像一块冰。像一块冰吗？那我以后再也不像一块冰了，我就像个火炉子，天天烤着你，这样行了吧？你少哄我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，你说要跟我说事儿，一定是有10万火急的事要跟我说，啊，要不然你也不会这么3番5次的烦我。谁烦你了？才不是我烦你。嘘。
是皇上发火了。为什么？还能为什么呀？皇上要咱们办的事情，咱们日久无功。王善本跟我说，小皇子在宫里头差点出了大事，皇上震怒，竟然叫出了你的真名，命你务必查出宫里的内鬼究竟是谁。可你那时正在南下，我只好等你回来再跟你说。说起来，确实我无能。皇上说，日久无功，讲的也是实情。我来郑家庄已经3年多了，后来找了个名目让你过来帮我，到如今呢，也有1年之久了。我也没用，更不能怪你。当初谋划此事，千头万绪，细细斟酌，以为该想到的全都想到了，绝技万无一失。不料千算万算，还是少算了一层。哪一层？这李亲王爷，这般算计，就是没有算到这李亲王爷能否毫无保留地真正相信我。毫无保留？只要王爷认定我是他的亲生儿子，就一定任何事都不会瞒我，甚至越是机密的事情，越会交给我去办。难道王爷怀疑你的真实身份？他没有证据，他不敢怀疑，可又不放心，所以他不能冒这个险。你千万不要忘记，那可是一个生死攸关的机密，他不能让我知晓。可皇上要的就是这个呀。这样吧，咱们今天到善本书房碰一次头，啊，咱们无论如何要研究出一个章程来。你先去。那好，那我先去。姑娘，还是歇歇吧，二爷准是有事儿耽搁了。以前每回他出去回来，头一件事就是到我这儿。这回他就变了，也说不定啊。你个死丫头，他如何会变？你说他会变什么？谁知他会变什么呀？可这人呐，他总是会变的呀。千变万变都不怕，就怕他会变心。他不来算了，我去找他。哎，走，姑娘。母亲，您就让我出去一会儿吧，啊？不行，老爷不让你出去，让你在这儿等着。这节骨眼上，你得懂事儿。这挨得上吗？哎，凤姐姐，您帮我说说嘛。薛姐姐，你也帮帮我。说说倒不打紧，可你得先说说，这么猴急的要出去，是去做什么呀？这凤姐姐好坏啊！我这么着急，你还不知道啊？可我真不知道啊。我也不知道。薛姐姐，我看你整天跟着凤姐姐做事，你也学坏了。我学好学坏事小，跟你也不相干。倒是你那整天揪心扯肺的好妹妹，到了眼前还是见不着。哎，这事情可就大了哟。真真儿薛姑娘的这张嘴呀，比那林妹妹可是丝毫不差。不知日后哪个做了秦二奶奶，我这秦兄弟更是有福气些啊。凤姐姐可千万别这么说，人家秦儿、嫔儿是前缘有定的，更有老祖宗生前的话在那儿管着。我算什么？跟人家是丝毫不沾边的。哎呦，我的老天爷，我不过是开玩笑嘛。哎呀，姑娘说的那意思，我可是没有。我知道凤姐姐爱开玩笑，可今日这种玩笑，凤姐姐开的，我却受不得。老爷，哎，怎么样啊？爹，赵氏妃说什么？啊，坐吧，都坐吧。
原来就像我猜多的，皇上查封了顺公府，是出于公心；魏廉待我辅公府是出于私心。皇上说，他这是苦心。咱们都要感恩戴德。那咱们该怎么办？这还用想吗？当然是快些把罪产查到，上交朝廷。是。当务之急，是继续查下去，还是凑出些家产先变卖了？虽是杯水车薪，可有一点水，总可以抵一点债，也让皇上和朝廷看到老爷的诚心。君儿说得好。问题是，既是杯水车薪，到底是泼一半留一半的好，还是把一杯水全都留起来，以备最坏的打算？这话就更加说得远，说得深了。其实，有些事情，我也未能知悉根底，所以有些事情还要知道的多些，才好做决定。莲儿让凤丫头受了大委屈，这原本是要解决的头等大事，现在看来，也得先放一放，等咱家把这次的险关给渡过去，我和太太会给你做主。我的事儿不算什么，家里的事儿才是大事儿。老爷太太不必为我操心。哎呀，凤丫头，你是有心胸的人，日后我会为你争，不会让你吃亏。哎呀，前些日子你和君儿见到荣哥的事儿，就是今日要处置的。我在路上便已派人打探着，听说陈贝勒也回来了。宝琴，你在金陵那边看到的那件事情，也要弄个明白。是。啊，我看这么着，宝琴和君儿走一趟郑家庄，把跟那边相关的事情全都问个明白。我知道宝琴回到家还没歇着，我也一样。可咱们要办的事情很是要紧，你和君儿去郑家庄，我去宫里。英哥，就在轿子里歇歇好了。咱们走吧。是。还是凤丫头守家，等我回来再做决定。是。吩咐下去，备轿。是，给老爷备轿。明爷，明爷，二爷，二爷，快点派个妥帖的小厮去告诉我林妹妹，说我这会儿不得闲，得到晚上才能看她。啊，快备2等轿子啊！是。出去这么多日子，秦二爷和林姑娘还没有见面，就与薛姑娘一起出去办事了，这叫什么事儿嘛？我可跟你说啊，你别拿这不当回事儿。哎，如今啊，不比以前，再没有老祖宗给你撑腰做主，一旦有个闪失，什么闪失不闪失的，闪什么，又失什么？你这些话也只能在屋里说说，到外头嚼舌头，岂不让人家笑话？哎，姑娘，这话我不跟你说，又有哪个能跟你说呀？哎呦，侧福晋，您出去了？啊，善本书坊那边小爷爷的书又到了，我得赶紧去给他取。啊，侧福晋，走好。贝勒爷，你到门口去，问贝勒爷去哪儿，问他要不要备轿子。是。贝勒爷要出去啊？要不奴才给您备轿子？不必了，我就是去善本书房取一套书。是。咱们3个都不是做卧底、做细作的材料，所以才这么无能。
是那等材料又能怎么样？他们没有小爷和王爷这层关系，弄不好连王府的大门都进不了。当初皇上和我也正是因为这层关系，以为要查出宫里的内鬼，原不该是这么难的事情。也难怪，王爷成败之关键全在这个内鬼，他不能不守口如瓶。可如今皇上着急了，咱们倒好，还是束手无策。谁说咱们束手无策了？如今只能破釜沉舟，孤注一掷了。小爷，你可不能胡来啊！你不用担心，我自有分寸。不过，我所以冒这么大的风险把你们俩召集在一起，就是要告诉你们，我要做的事情，我预计不会有什么风险，但是也难保会有不测之处。如果真如此，王爷问起来，你们两个就按咱们先前约定好的回应。什么不测之处？不怕一万就怕万一。万一王爷不仅是怀疑我，还要把我抓起来审问。什么？啊！若真是如此的话，你们两个要赶紧离开郑家庄，直接去皇宫，直接向皇上禀报。小爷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我要跟阿玛请命，我进宫去，亲手做这件事情。什么？两个人都去了善本书房。是啊，奴才亲眼看到，也是亲耳听到的。一个前脚走，一个后脚跟。两个人都说要去善本书房取书，是不大对呀。是啊，这还有更奇怪的呢。小爷和侧福晋都说去善本书房取书，可是呢，奴才我听得真真的，这侧福晋他就是为小爷去取书的。你想如何处置？他们去做什么，奴才手里还没证据，所以小爷和侧福晋目前还不能抓。不过，善本书房那个老板，倒可以先抓来审审。那还不是跟沈琛儿、轩儿一样的，他们会很不高兴的。哎，王爷，王爷要办的事儿现在正在这节骨眼上，千万不能出事儿啊！您现在不能考虑小爷和侧福晋到底高不高兴。王爷，这大局当前，千万不能儿女情长。可我是他们的阿玛，不能伤了亲情啊。我先问问成儿，若确实可以，再抓人也不迟。是。禀王爷，赵府那边的秦二爷、薛姑娘一起来了，小爷吩咐晚膳时请他们吃肉。行，是。如今的赵府逼着我唯恐不及，现在倒让两个晚辈来，定然是为了赵荣的事情。他们找不到赵荣，他们的头上就顶着个被查抄的罪名。吃肉的时候倒是可以盯着点儿。好，看他们说些什么。是。煮好了。来，真备了，真备了。煮好了，客气什么呀？都坐下吧。好。贝勒爷已经准备好了啊。上菜。你要再不来呀，可就要罚酒了。跟你说呀，薛姐姐，自从贝勒爷在这儿请我吃过一回肉，哎呦，我就老想着这一口，真是好吃，别的吃什么都不香了。看你馋的这样，恐怕还真是好吃的东西呢。这日常里啊，还真是不准女人上这台面呢。其实啊，这是他们男人最喜欢的。近日拉上我们呀，好像是沾了他们的光啊。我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吃呢。哎呀，待会儿我怎么吃，你跟着我吃就是了。今天啊，特别破例大开肉席，就是为了答谢我和枕霞的两位大媒啊。原来是为了这个，那可就不敢当了。其实啊，两位的大媒自是另有其人，我哪里敢鞠躬啊？薛姐姐，你可千万别这么说。大婚那天，我是从薛姐姐家出门子的，每每想到这儿，
我就觉得薛姐姐不是我的媒人，倒就像是我的娘家亲人。来，薛姐姐，我敬你。都说好事多磨，可谁能想得到，竟应在霞妹妹的身上。今日既然妹妹说我是你的亲人，那我自然就是了。啊，你们不是媒人就是亲人，那我呢？你还用说吗？你呀，是我的爱哥哥。这倒是，我是你的爱哥哥，这个呀，谁都抢不走。抢不走，抢不走！来，干了这一杯。我这个人啊，别的本事没有，就有女人缘。秦兄弟，还记得这个肉怎么吃吗？当然记得了。来，吃肉吃肉。来，蘸点料。这酱高丽脂啊，清一清，就全是酱味了。来，那肉蘸了料吃。秦兄弟，还真是好吃啊。这个呀是他们满人的风味，这和咱们的京师涮肉略有不同。这可比涮肉好吃多了。南边就没有这个。这次回金陵啊，可把我馋坏了。哎，对了，陈佩了，你买那么些大炮，皇上准了吗？大炮？你去买大炮了？钱二爷真是不简单呐，打探这么大的事情，装得这么漫不经心，我还真是没有想到。你长本事了啊！是家父让我问的，我本不想问的。贝勒爷，我二哥哥不是你说的那种人，他哪有那么多鬼心眼子啊？我比你更晓得秦兄弟是什么样的人。秦兄弟，既然你问了，我这就告诉你，你回去啊，跟令尊大人这样说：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率土之滨莫非王臣。但凡是皇上御明禁止的事情，若是有人竟然做了出来，还未被追究，那么就请令尊好好的想一想，没有皇上的诏谕，哪个敢冒天下之大不韪呢？明白了。其实啊，他一点也没明白。可贝勒爷这么一说，他回去倒是有话可说了。哎，二哥哥，那贝勒爷交给你的回话，你看行吗？若是不合老爷的意，回头啊，你又要挨老爷的教训了。行，我看这么说行啊。其实这么着，我也借这个热乎劲儿，跟你们说件事儿，了当下酒助兴了。好啊，薛姐姐说事儿啊，那肯定有趣儿。岂止是有趣儿啊，简直是不可思议。霞妹妹，你可还记得我和凤姐姐来的那一天？记得啊，我当然记得。就在我和凤姐姐回去的路上，你们猜，我们看到谁了？谁呀？顺公府的荣哥。荣哥？这不可能啊！荣哥不是在……哎呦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可能是刚才的那口酒辣了我一下子。哎，薛姐姐，那你接着说。当时啊，我跟凤姐姐都吓坏了，可更吓人的事情还在后头。王爷果然圣明，这赵府来人要打探的，还真是王爷担忧的那2件事。他们打探什么我不管，陈儿和霞儿如何回应，要一字不差地向我禀报。王爷放心，膳房的总管就在那儿盯着呢。从山本书房那边，陈儿和轩儿是一块儿回来的，还是先后回来的？是小爷先回来的，过了好一会儿，这侧福晋才回来，而且那套书是在侧福晋手里头。送走了赵府的人，你让陈儿过来见我。是王爷。这么说，你们亲眼看到荣哥给砍死了？不可思议的是，我和凤姐姐回来查看现场的时候，不仅没有看到荣哥的尸体，甚至没有一点血迹。姐姐，那你一定给吓坏了。哎，天哪，怎么会是这个样子啊？薛姑娘，
你这么说，倒不像是看到一场谋杀，更像是看到一出大戏。啊，回头想一想，就跟看戏一模一样。哎呦，哪有这么演戏的呀？不在戏台子上演，跑到大路上演。若要是真的是演戏，那我觉得背后编戏的那个人，真是好有想法。起初我也不明白，可是后来我就懂了，编排这出戏的人，就是想告诉我和凤姐姐，别再找荣哥了，他已经死了。我和凤姐姐确实也是亲眼看到荣哥已经死了。可是，让此人没想到的是，这戏里有个漏洞。什么漏洞？姐姐快说。我和凤姐姐目睹了这杀人的场面，按理说应该必死无疑，而这杀人者一律武功高强，他们要想追杀我和凤姐姐，我们怎么可能跑得掉呢？若他们是在演戏，肯定就不会真的杀人了。可是，即使让我们看出了演戏，这戏也就演得失败了。贝勒爷，您说是不是？薛姑娘是问我吗？其实啊，我就想请贝勒爷帮着分析一下，在这郑家庄的地界，敢演这种戏文的，有哪家戏班子？有能力上演这本大戏的，又是哪个财大气粗的东家？其实，演出这出戏的目的，就是想让我们不要再追查荣哥的下落。这是不是就说，编排这出戏的人，恰好就是荣哥下落的知情者，或者说，荣哥就是被此人藏匿起来的？了不得，了不得，薛姑娘真的是了不得。幸亏啊，这出戏不是我编排的，要不然薛姑娘的话句句都像锥子，能把人身上刺出血来。哎呦，我哪敢刺贝勒爷呀？我那霞妹子还不心疼死了。哎呀，薛姐姐，你真是的，说着说着又没正经的了。可薛姑娘既是问到我了，那我就得正正经经的应着。这一呢，戏文呢是在我郑家庄上演的，我即使知道了，便责无旁贷，我一定会追查此事，回头给薛姑娘一个交代。二一个，荣哥绝对不是我李亲王府藏匿起来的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藏匿他需要有理由，这个理由你们可以想得到，就是贪图他手上的那笔李家罪产。可本王府不缺钱，更不会贪图这笔钱，因为不管说这笔钱它到底是不是干净的，这笔钱原本的出处是在李家。李家是哪儿？李家那是我们家霞儿的娘家。你们想想，这样的钱，本王府会据为己有吗？有道理，定然就是贝勒爷说的那样的。刺杀贾荣哥的戏，不会是李王府上演的。这藏匿真荣哥的事呢，李王府他绝不会做。这个啊，我可以担保。秦二爷，你担保什么？这李王府的事情，难道还要秦二爷来担保吗？啊，贝勒爷，我信您。那好，来，咱们干了这盏。哼。两件事都让小爷给遮掩过去了。奴才真没想到，这小爷撒起谎来真是脸不变色心不跳，大话说的叫圆乎，根本抓不住把柄。他也该吃完了嘛。差不多了，奴才已经吩咐膳房的主管，告诉小爷您找他。好，回头你带着人到郑家庄猎场周围转转，选块隐秘的地界，大炮咱们有了，可要练出个炮阵来，是那还得下功夫啊。对对对，阿玛，您叫我啊？是啊，就等你吃饱了喝足了，咱爷俩聊聊天。来，啊，是。哎，你去忙吧。是，王爷。晨儿，坐吧。哎，
刚才你去善本书房了？啊，是。阿玛，这个你也知道啊。刚才管家看见轩儿去善本书房给你取书，后来又看到你也去了善本书房，他觉得奇怪，就告诉了我。这个大管家真的是多事。嗨，坐下跟阿玛说话。阿玛您是知道的，书房平时给儿子留的都是很珍惜的善本书，所以我都是让侧福进去取。今天早些时候，儿子是在路上遇到了王善本，他跟我说有一套书到了，儿子就说呀，过一会儿我就去取。儿子没想到，他呀又见到了梅轩，也跟他说有一套书到了。梅轩哪知道儿子会去取书啊，日常也都是他帮着儿子去取嘛。就这么着，梅轩先去了，儿子紧跟着也去了，这就撞上了。可赵家又来人，儿子答应他们请他们吃肉，就先急着回府了。那套书倒是梅轩给带回来了。好了，这件事就到这儿了，我知道就行了。阿玛今日其实要跟你说的是，咱们要做的那件大事就要开始了。是。阿玛是说宫里那件事吗？其实阿玛就等着红衣火炮到手，因为宫里的事一旦做起来，事情往哪边发展会有很大的变数。阿玛怕皇上那边出尔反尔。这正是阿玛我迟迟未曾动手的原因。阿玛必得有万无一失的把握，才能走出这步狠棋，不然到后头必成死局。现在好了，红衣火炮到手了，这批火炮至少能装备一个火炮营。这样的话，阿玛做什么都不怕了。刚才我已经跟管家说了，在猎场那边弄出个地界来，严加训练这个火炮营。等训练的有眉目了，宫里头那步棋也就该走了。阿玛，儿子请命。你请什么命啊？儿子知道，阿玛在宫里安插了一颗钉子，可迟迟没有动静，是不是这颗钉子生锈了？所以儿子请阿玛准许儿子到宫里面去督导他，好尽快完成阿玛的宏愿。你为什么想亲自做这件事？我是阿玛的儿子，这件大事，我以为只有儿子去做，才最为稳妥。很危险，儿子不怕。刚才我说了，这件事到今天还没有做，就是因为时机还不到。时机何时会到？这我刚才也说了。等咱们的红衣火炮营训练好了，那就是时机到了。阿玛，即便如此，儿子仍请阿玛应允儿子的请求，到宫里面去，跟阿玛派遣的人一起完成这件大事。你真这么想做这件事？儿子只是觉得，这么大的事情却假手他人，日后阿玛就是当上了皇帝，儿子也会觉得脸上无光。